祖先会去你孤魂野鬼，生命内面的灵走出去，伊就去九金部啊、七金买刀去讨骂，所以就无去惊死。所以你知影将来的人，咱较早拢想，唔敢互人去信耶稣，伊去信耶稣了，迄个灵会倒来找因啊，暗时拢互伊恶梦啊，会惊死啊。啊，佫伊嘛知影，生命会倒来甲因。会甲伊吓坏，因惊，咱较早后台湾人真惊，所以就系信耶稣的人，就互赶出征。咱140万年前，迄个时阵信耶稣的人，袂使带进来，赶出去。你知影啥物理由赶出去？因为你甲五常烧掉，生命会受气，生命受气的是咱规种的人会在用，一定会你赶出去。照古药的方法来台湾所产生的副作用，互台湾人无要信耶稣，真悲哀。咱怎改新用方法，交互耶稣，交互耶稣，伊的灵就袂走出去啊！伊的灵若袂走出去了，伊就袂倒来刑罚你。啊，咱台湾人知影，有这么宪法规定嘛？你都有自由通选择嘛？啊，你自由选择，你要选择基督教，伊嘛无你法。将来无关，他甲你限制。啊，为着话你毋过你的使命，袂当甲我交谈啊。所以，阮的信都无甲你交谈，因为耶稣是万神之神，万主之主，所以甲黑化归耶稣，台湾人安心。150年前，哪样用这个方法？基督教会正做台湾人的宗教，可惜咱拢无。好了。啊，咱若知了，咱就会去听。咱这个方法是根据啥？根据咱的罪交予耶稣，耶稣担当。好来，第二样是根据啥？根据上帝应允。也拄啊，咱有长老咧祈祷的时，就是祈祷节。咱所有的跨路，咱拢会通交代互主，交互上帝。所以圣经安怎讲？彼得前书第5章第7节。就是讲，恁将一切的忧虑，你一切快乐，放伫上帝面前，就交互上帝，放伫上帝面前，因为伊顾念你，这是中文的安尼翻译。所以就知影讲，咱一切的忧虑，我是台湾人，我爱拜祖先，啊，阮祖公较早嘛拜神，啊，神明对我足有恩的，足对我足好的。啊！我即摆来信耶稣，啊，甲伊破白掉是毋是无门袂记？袂使甲破白掉。咱来甲伊性别礼拜请倒来，后来到礼拜堂，后来用火化归耶稣。若有恩，请耶稣替你行。咱会做耶稣就替咱行啊嘛。啊，神明若对你有恩，没法度，请耶稣替你行。啊，公仔呢，交耶稣。因为这咱足烦恼，因为咱无法度搁甲拜。像圣经讲，将一切的忧虑，一切的忧虑，咱交互耶稣，互耶稣这个主来替你解决。啊，你台湾人才会安心，台湾人才会安心。好嘞，为着呢，咱最后爱来看耶稣基督的教示。拄啊，咱有长老咧甲咱读这段圣经。约翰14章的第1节到第3节，伊讲你心无伫，中文是写讲忧闷，无伫悲巴，台湾的叫做悲巴。啊，实是即句话对，即摆台湾人听无啊啦，迄是90多年前咱咧讲的台湾话。中文写啥物？忧愁啦，实在咱足忧愁的，敢毋是？咱这老人做忧愁的，你家属唔甲咱拜，啊，毋是做忧愁的。有，咱的主安怎讲？讲你信上帝，嘛就信我。耶稣伫讲一句话的时阵，若甲咱台湾人的乡亲讲，台湾人早就信耶稣啊。你看耶稣安怎讲？讲你的心内免忧愁，啊，你信神，啊嘛爱信我。咱会晓安尼甲邀请，后来咱甲解释讲，什么理由？是因为耶稣讲，伫我的爸家
有一个厝体。啊，你若知影这个厝体是咱台湾的发明，你若看中文圣经讲叫住处。啊，若用即摆咱会了解，一个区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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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即摆叫做社区嘛，一个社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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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伊讲伫我的爸家有侪所在的意思，侪区域。伊讲若无，我早就甲恁讲啊。啊，我去要甲恁准备所在，我若甲恁准备好，就要过来带恁到我遐去。你知影耶稣伫甲咱讲啥？讲咱这老人免过忧愁啊，毋免烦恼你往生的时阵有子孙甲你拜啊。耶稣讲伊要带咱去啦，来伊甲你准备所在啊，安心啦。咱较接受烦恼，都毋知影要哪往嘛，啊毋知要去倒遐死嘛。啊，耶稣甲你讲啊，要哪往，我带你啊。要去倒遐死，啊，我甲你准备所在所，伊讲我伫遐，互你嘛伫遐，啊，咱就有所在通去啊。所以会解决你第一个问题，就是死无人拜，无要紧。耶稣讲，我带你去，安尼就毋免靠子孙仔拜啊。啊，你老人的忧愁才会通解决，啊，无这隐忧要怎解决？就是耶稣甲你解决。好咧，啊，咱来讲，咱若要皈依耶稣，啊，要安怎？即嘛我有几分钟紧来讲吼，就是讲咱用互福音定根伫咱的文化。这真重要，所以呢，头前除偶像袂使搁讲，咱该做性别礼拜，一定会记你这代志，袂使叫做除偶像，啊嘛袂使讲要甲烧掉，袂用的。安怎讲？黑化归耶稣，我讲看卖。因为你要甲咱的厝边传道理啊，伊上烦恼的就是讲啊，公妈要安怎？啊，你讲你以后子孙仔若毋甲你拜啊，要安怎？你毋是足烦恼，啊！你即马交予耶稣，毋是较简单。啊，耶稣是万神之神，万主之主啊！啊，你交予，啊，咱台湾咧甲记一句，台湾人就拢听有啊。你讲你交予耶稣了，人个信念甲信念哦，人去悄悄的就解决啦。台湾人拢听有。啊，耶稣是上大的神嘛，啊，所以上大的神，你交予伊就解决啦。人伊家己去悄悄的，就毋是你的代志啊。同款啊！你会做到耶稣，你安怎做？你搁做啥？无啊！耶稣替你做，但伊家己去悄悄的，啊安怎悄？伊是伊叫你替你死，那是伊做的。你跟他教伊就好，同款意思。好了，第二啊，咱台湾人就是安尼，因为偶像啦，啊神主牌甲摕掉去，啊要安怎？咱就规划耶稣啊，好，啊规划耶稣，神主牌内面的资料的安怎？所以咱就爱甲伊写。伊都大家谱，一定有家谱。啊，迄个家谱咧，你注意甲看咱台湾人的迄个红叶路顶，祖公啊牌囥伫倒，啊，咱台湾人是囥伫神明的正片。啊，若你伫遐一眼看是倒片啊，毋过事实是伊伫神明的正片。这嘛根本是因为耶稣死了后上天，伊即嘛伫倒，伫上帝的正片，就是正手片嘛。当然是照圣经的，祖公啊死了，甲拜拜了，啊拜迄个神明的正片。咱即摆迄个牌仔拢摕摕落来啊，规号耶稣啊，啊即摆要甲囥啥囥这啦。啊，这叫做基督是五家之主，啊，咱就爱家写一个基督徒的家谱。啊，这家谱内面资料真丰富，啊，甲囥诶较早囥神拜神的所在，甲囥诶遐，就是咱拄仔讲的即个，有一个位通来囥。互咱通孝念咱的祖先，啊，所以这个佫会通用这个咱公报社，家己较早咱有印一个叫做基督徒的家谱，嘛会使印咧写喺一本里面，啊，看咧听头。客人因做阵有改变，伊有一张红纸，真大张的红纸，啊，印这个图，啊，印这个图呢，啊，通。甲挂喺迄个顶头，啊，咱较早哦，若信耶稣的时候，咱若早期，咱若即老辈哦，咱拢爱过去。啊，50-60年前迄个时代，70年前迄个时代，普通若信耶稣了后，咱顶头会甲挂伫10条街，搭伫10条街，放喺顶头。啊，这就是真典型的，真典型的。
这个空个听头，听头袂使空空就对了。咱台湾人就是讲听头袂使空空。啊，即摆中国大陆吼开始，大家宗教拢复兴起来。啊，基督教伫中国大陆嘛开始真复兴啦。中国大陆有13亿个人口，不过即几年来，因已经基督徒已经进步到头都要到1亿个人信耶稣。就知影讲中国大陆的迄个基督教的发展会比咱较紧。迄个原因是啥？因为因无除魔相，除魔相的代志已经去毛泽东较早就除了，所以即摆要信耶稣无甲除魔相，所以即摆要信耶稣足简单的，无副作用。啊，咱毋是，咱有祖公啊，一直传落来迄个文化传统，啊，你要甲改变，台湾人就无法度接受。大陆毋是，伊就无法度。所以你即摆信仰说人足多。咱来看，啊，伊信仰做了，伊就挂这，我互你看，就挂这。有个人用接条解，啊，有个人用迄个4篇23篇，啊，挂伫伊个顶头，来证明讲我已经是属于主耶稣的。啊，这款的情形是咱台湾60、70年前迄个时阵，咱还阁是用安尼。毋过迄个时阵无彩色，我会记，拢迄个时阵拢乌皮的。即摆时代拢是彩色的，所以拢袂当管。像这，你来讲遥我一日啊，10条街放你向庙边啊，啊中用一个信息器，啊就讲上帝天啊来做一件情，讲我已经信耶稣。因即摆1亿的中国人信耶稣，因即摆开始用这个方式。啊，这10条街哈，这就是10条街。好来。咱若知影讲，要安怎互咱的文化，咱甲做起来，福音要甲定根伫咱的文化，安尼咱台湾人就真紧信耶稣。所以咱我时间到，就是讲咱要传福音，即马是上好的时阵。青年人，因为即马家己会当做主，所以咱若用青年人来发展，安尼教会会当得到真正青年人。啊，当时里头有真好的节目，有真好的人会带领，真好的活动节目就叫，安尼青年人同款会真侪来，因为时代人无法度去约束的，所以这是一个上好的机会。第二，为着青年人无要办，所以这老大人伊就足烦恼的，来通用咱拄仔传的信息，互咱逐个人拢甲咱厝边头尾甲讲这，啊讲子孙若无要办，咱要安怎？啊你要安怎？啊各种讲啊要安怎？安尼交到耶稣较简单啦，啊交耶稣啦，啊毋过伊会惊，伊讲你要甲我破坏烧酒条，你讲无啊，即摆阮拢无要用破坏烧酒条的，阮即摆就是讲要甲你举行圣别礼拜，啊交耶稣，咱就要安尼讲，啊，互伊安心讲，我若交耶稣，啊那你我责任才会完啦，啊我才敢去记祖先，所以若安尼生的是你甲看，青年人就来教会。老大人就来教会，啊，那你教会就免烦恼袂复兴嘛。所以即摆若用即两个方法来努力的教会，一定得救的人真正求天互伊的教会。我问咱的教会虽然是老，啊，毋过有一句叫做老当益壮，吼，咱还阁足强的，足勇。人问通通过牧师，啊，叫咱中心小委员啊，啊，甲咱的中心，大家同心配搭。这个教会不断发展，咱三个基督。所以说，阮感谢你今仔日，互阮看到一个新的方法，要得到阮台湾人的心，就是阮交付耶稣。那么，互阮会晓用信约的方法，互耶稣做阮的主，来解决阮的文化带来互阮的困扰。因为阮都爱友好时代人，阮都爱拜祖先。所以为着安尼，阮今仔日有一个新的灾难，互教会通用新的方向来行，互阮的教会会当突破即款过去所带来互阮的副作用。阮的教会会得到更新，得救的人日日天天。阮伫你面前用祈祷感谢，奉耶稣圣名，阿门。
三甲来吟诗学咧上帝，献诗480首。我心大欢喜，注定身边。虽然伫世界哪准入去，做上帝护士满心欢喜。救主用宝血洗我前去，但我爱保佑每日而乐，为我主耶稣上多功劳。但我爱保佑每日而乐，为我主耶稣上多功劳。请咱起立吟全首。
请咱来看周报，咱真个来读本周经过。若去甲你备办所在，就要搁来接纳你为伫我，互我所伫地，你也伫遐。主日的事奉下周是信上长乐书会领会节。后礼拜呢，咱有邀完礼拜献花交分节。奉的论点是随便交五方面一先定一事。列名事奉题目长乐。日周长乐，信上长乐，日周一事，交换一事。拜二的即个探访讲庭，妇女团体嘛无。拜三的主理是牧师事情，青年一事。拜六儿童诗班有诗歌的练唱，青少年有小组，献歌队嘛诗歌的练唱。社青上内拢停止。本会的消息，第一。咱伫本会伫昨甲今仔日有举办2场的民俗讲座，感谢叶明学牧师教导咱认捌真理。第二呢，对10月3日起，咱每一天日透早5点30到6点半，除礼拜日到拜六有举行早祷会，包含敬拜、娱乐、读经、书道、功德。为着家庭、教会、集体、事工、变动、社会，通来使用五声方言灵歌来祈祷。欢迎来参加，配合教会诚侪祈祷的地。第三，11月7日拜三下暗8点，有北高雄联祷会伫咱的教会。第四。